家有喜事少不了我。你们昨天还有说有笑，还握手，哎，大人会觉得你在做什么不可告人的事情啊？我跟吴子健就像平常一样在聊天而已，没有什么不可告人的事，懂吗？聊天？你当我会相信啊 ？Vito， 不要骗我，告诉我实话啦。好吧，这件事让你知道也好，这样以后大家的关系也许会更清楚。这几天你对雨柔的行为态度很怪，我看不懂。要是你觉得很奇怪，那就太好了，也不枉费我一番苦心。要是你还不懂的话，我还真的会觉得你是颗神木。你想撮合我们？为什么？这不像你平常会做的啊。你是哪里反常？不是反常，而是我变正常。论条件背景，我完全比不上你；论才华技术，在咖啡的领域，我也还不到你的 level。所以我有自知之明。所以，你打算放弃？与其说是放弃，不如说我是看清楚了现实，是雨柔，她让我清醒。我看着她专注的眼神，全力以赴的样子，目的就是为了让 WL Kobe 在世界上占有一席之地。在当下，我就觉得，如果我还眷恋在男女情爱之上，我就对不起我的梦想，也对不起他的梦想。我相信他也是这样想的，所以才会定了这些新的规矩。他就是一个不顾一切一路往前冲的傻蛋，他有时候乱发脾气，有时候会恶整人，但那是属于他的直率和他的不做作。他对我不会这样，或许是他比较在乎你吧。所以，我打算把他完完全全的交给你，以后就由你来照顾他，我会和他保持一定的距离。还有，如果你敢让他受到伤害，让他伤心难过，我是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我是绝对不会伤害他的。他决定专心在咖啡事业里，把你交给我照顾。这么开心啊！你遇上了什么好事啊？我五真爱跟真爱重逢，当然蛮欢喜哦。不会吧？你真的和红裙主妇复合了？
等等，不会是你自己一厢情愿的吧 ？No， 真爱出马，所向无敌。OK， 无敌。耶、yeah! ！太厉害了。嗯、怎么了？小屁屁要出门啊？对啊，我要去我的店里。我听你爸说你前几年咖啡比赛得了什么名次的，现在跟朋友合伙开咖啡店啊，我不去店里看看。好，我请你喝我的 WL Coffee。好，走，走，现在 ，right now。我自己开店，我今天很厉害耶。不错嘛。子健，这位是。哎。哦。这位是我姑姑武真爱，姑姑，这位是我的好兄弟红红，啊，他是红寻叔的儿子。红红，哎呀，怎么长得跟小时候一样，伙食很好啊？来，叫妈妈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我姑姑跟你爸爸谈过恋爱，现在又复合了。是哦，啊，我到底要叫多少人妈妈？乖儿子啊，我记得你小时候很听话，叫我一声妈，妈给你躺糖吃。我觉得不好吧，被我叫过妈的人，到最后都不会跟我爸在一起。你确定要我叫？我跟你前面那几个妈妈不一样哦，我就是来终结你爸的不幸，重新开启一段幸福美满的婚姻新生活。叫吧叫吧，要是我姑姑真的当了你妈妈，有了这一层关系，你就真的变成我兄弟了。来吧，叫妈妈，来，武健。吴子健，你跟我出来，有话跟你说。啊，姑姑，我出去一下，抱歉。那女生是谁啊？脸那么臭。她跟我们家子健什么关系啊？她叫林雨柔，是二哥老婆的妹妹，也是子健的合伙人。曼柔的妹妹，不像合伙人啊，倒像是闹别扭的情侣。哇，姑姑，你才看一眼就知道他们关系不同啊。我干脆叫你仙姑好了。叫什么仙姑啊？叫妈妈。不行，要叫妈妈也要我爸同意。你叫我一声妈，我就实现你一个愿望。给他拉丁神灯了。这时候我就是仙姑了。一个愿望，那我跟朱古。你干嘛这么臭啊？欠你钱啊？干嘛？不要那么暴力好不好？有话不能好好说吗？你现在把我托给 Vito 照顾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是按照你的意思啊。你这人很奇怪耶，你自己都打不了 Coffee， 不准谈感情，不准搞暧昧。我现在听你的，专注在咖啡上。要委托多照顾你，这样也不行吗？你才不是这样想。不然我是怎样想？你敢做不敢当，你现在还把我推给别人，当我什么啊？我就这么没价值吗？我跟你说800遍了，那些都是我瞎说的，你怎么还在提这件事啊？你才不是瞎说。在公聊那天晚上，我是喝懵了，但是我脑袋是清醒的。你明明就亲了我。怎么会忘了你是爱我的，忘了你。你知道我亲了你？对，我躺下之后你就亲了我。等一下，如果你知道我亲了你，你为什么不说？因为第二天起床我看你什么都没说，我就想说你断片了。好啊，那我就把这件事情当作没发生过啊。一直到红红告诉我这件事情，我才知道你根本是清醒的，你没罪。我你什么你啊？
你亲了我还敢做不敢当，现在怎样？还把我托给 Vito 照顾我？现在连爱都不敢了，是不是？吴子健，我看不起你。等一下，既然你是清醒的，那你为什么不反抗啊？你是笨蛋吗？ 他是清醒的，他没有反抗，他知道我亲了他，连爱都不敢爱就亲人，脑子，吴子健，去死吧！干嘛？冷静点。 放手，不放，看我，你要干嘛？不要，你。 起床就期待看见你，每天抓头发想引起你注意。抓准时机想跟你来个巧遇，却总是扑了空。总被命运捉弄，有好多话想跟你说。你有没有常想起我？我脑海里都是你的轮廓。你就像个公主，独自守着窗口，为你准备的礼物有没有足够？像是中。 什么爱情魔咒，花开爱都赶快来拯救我！拜托隔壁丢给我的好球，搞砸了几回却只有好球，恨自己对自己生气，好难接受。 放我下来！放我下来！放我下来！放我下来吗？下来了吗？ 可爱，你也是啊。